鬼脸三连败，但我很难丑，这你去做自己啊！你跟一起直播去找别人唱，去啊，去找别人唱。我应该第几个面？I am back， 丢掉手表，丢掉外套，丢掉手表，丢掉外套。那我跳，我跳。正，正。丢掉手表，丢外套，丢掉背包，再丢唠叨，丢掉电视，丢电脑，丢掉烦恼，再丢烦恼。恩的苦，爱的少，只想越掉越疯，越掉越高，把地球甩掉，一颗心不容不容的狂跳。一瞬间烦恼烦恼烦恼却忘掉，我再也不要再也不要委屈自己一秒，一颗心扑通扑通的狂跳。一瞬间烦恼烦恼烦恼却忘掉，我再也让地球地球甩掉，只要越跳越高。跳Yes！ 王菲，喂。那我可以干嘛？摇晃的舞蹈。可以跳舞。摇晃，来吧。哒哒哒哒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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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笑我！笑我！笑笑笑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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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笑嘛笑嘛，哪里高兴？像我像我很好笑，压花的红裙，透明的高跟鞋，那多少心肠破碎，换到一半的美，捍卫你的秘密花园，也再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总有人黑着眼眶熬着夜，爱再美。原本笑了你却操之千年的泪，从再美尽管再卑微，也想唱本身最不能自慰，你再美尽管再无言，我多想用虚伪隔绝世界，我的王妃，我要霸占你的美。你那个哒哒哒有加分，哒哒哒哒哒哒千年之恋，假的一直狂恋着我，我真的在我的脸上一片苦涩，我前世的牵挂，担心的等待啊，线的变化，大雨就要下。错过我心脏的枝桠和我的白发，蝴蝶依旧狂野着花，你却错过我的年华，错过我转世的脸颊，你还爱我吗？我等你一句话，各位，我还有机会吗？没有，谢谢。啊！我骗着别人。你叫什么姑娘？差不多姑娘。差不多姑娘。对吧？不要像北方。哎哦哎哦哎哎！你现在发现你讲错？我发现讲错。
哦，讲错扣一分，讲对加两分。我飘向北方。不是，他讲不一样。他就在燕郊区，他摸的就是公寓。我飘向北方，城市风扬，七色沉重的行囊，盛满了惆怅。有人甩掉老家，欠了一笔钱，要避避风头；有人杀念着一身武艺，却没机会展露；有人失去了自我，所作无策，四处漂流；有人为了梦想，为了他才养家糊口。他多想在天南南方，眺望在天边的家乡，也做出了荒梦境，他不叫他幻想，不怕他的房子太遗忘。我飘向北方，别问我家乡，告诉古老的城墙。挡不住流沙，我飘向北方，将是否扬，接着沉重的行囊，沾满了惆怅。空气太脏太混乱，他说不喜欢，这太混乱太匆忙，他还不习惯，人心跳一声又一声。各位观众，你们期盼的对鬼脸，等等，不过丑不算哦，先 cover， 先 cover， 好，一二三，好 ，OK， 算，第二个、哦，一二三，豆子眼，豆子眼 ，OK，OK，OK，、okay, okay, okay. 可是这个有点可爱耶，那不算吗？算，好了，第二个，一二三 ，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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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没有偶包，赞赞赞，赞赞赞，我有礼物，因为你获胜呢，我们有这次一期节目的这个包包。MV 里面有出现的那个疯快递，因为我们这次就是走一个快递员跟一个购物狂的一个故事。然后我跟大家介绍这次的盲盒有分两种，一个就是你可以收到的，就是盲盒。哇，你中文很厉害，进步了耶！进步了，好，恭喜你！就是你一个盲盒可以收到的，就是要么这是一个水壶跟这个推车，然后第二个盲盒的可能性就是这个包包，还有一个推车，颜色是不限定的哦。然后还有这个，哦哦，加购哎，这个我很喜欢用 Post-its。你会用 Post-it 吗？我会。对，如果这个是在加购的，我们这是疯快递，为了这次我们的特别的合作，做了一个特定限量周边。大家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Yes， 恭喜艾薇获胜。好的，游戏玩完了，接下来我们来好好的宣传唱歌。好，来吧，这次我们的首唱，唱作请多多包涵。站在渺无人烟的公路，走了多远？跟着思绪在风中了飞，已经过一只眼，又穿横越，纸醉或后退，不如让我停止在的肩，变得轻松一些。闭上双眼，让我心。有我脉搏和往前走，回过头，谁都没梦可生活，没过这一生迷宫，寻找唯一的出路，走在你也走不的前头，幻想你陪在我左右。